炒腰花，水煮腰花，凉拌腰花，口味都这么重的吗？盘臭的。你懂啥？今天给你做个不一样的。走。菜市场没人要猪下水，能做出啥花样啊？欢迎蹭饭，今天我们吃腰干和炒。大妈，你的腰烧一定要片干净啊，不然盘臭的。我不是，你放心。放心好吧，可以。我最爱吃腰花了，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红色的海风阵阵吹。这样去把它洗一下，又可以去腥，还可以去除里面的血味，去除血给它搂进。在这长久的海岸上，和你朝朝暮看日落。来这里了，来了！哎呀！这个好熟啊！这个菜底倒入姜、蒜片、花椒、备料，倒入腰花，开大火，加入碗线。兄弟们，开饭了！来，帮我加，快点！哎呀，再来加点，再加点，再帮我加点。吃起来这么喜欢吃腰花，还有我呢。在我心田，刺青刺激，旧日的爱，只有回首说再见。不是很营养，这个菜品还满意上。豆腐吧，拿给我去。这下子这样这么好吃？明天你们能不能带点好菜来？不是菜不好吗？麻辣小龙虾，清蒸小龙虾，油焖小龙虾。哎，这个好。毛呢？急什么？今天给你做到夜宵店的扛把子。走。慢点。海龙虾自由了。欢迎吃饭，今天我们是蒜蓉小龙虾。咱还是有那么酸。你们别都在这刷虾呀，搭配你的生活，烧点油。大毛，你把蒜蓉弄一下呀，这交给他俩弄就行了。行。啊，我去了。搞快点，早点吃饭。想起过去的岁月里，在这长久的海岸上，好，我有点特地上菜，蒜蓉一定要洗掉里面的涩味。还有小鱼仔呢。
只有音乐，一点都没有跑调，一点音乐都没有。拿下，这个香一点，下多来点，把火加大一点，下锅炸。这个炸虾子的油不要浪费，用它来炒虾子特别香。加入蒜蓉，把蒜蓉给它炒出香味，小火慢煮。哎呀，好虾子。调味加盐。最后加2瓶啤酒，凉拌一下。边炒边焖，给它收干汤汁，撒上葱花。用不到香味，出吧出吧。这个小鱼仔大，入味了啊！没有肉。小龙虾好吃啊，肚子不下饭呀，还得吃点鱼仔哈，而且蒜蓉香，没了。还得是你会吃，虾子肉都没吃，浪费了你。等会把碗洗了啊，别蹭吃蹭喝的，啥也不在。凉拌藕片、酸辣藕丁、椒盐藕夹，怎么都是些河滩里的便宜货啊？泥巴都有，那咋吃呀？你这书是白读了，这么好的东西都不会吃。走，看你试试。欢迎蹭饭，今天我们吃农家藕丸。要洗的时候注意点，得把泥巴洗进去啊！你看没，后头都发亮了。你还吃上了，赶紧笑。这个肉末没有过得太我要用它的刀背剁，这样不会破坏它的纤维。在这苍穹的海岸上，和你朝朝暮看日落又日升。虽然你不在我身边，花瓣轻语，花枝上夹，最后加入生粉，霍霍田园。炸变形之后，给它捞出来，再上锅给它蒸个20分钟。盖上盖子，把火加大一点，来点黑粉，来一点生抽、老抽。筑起的声声夹着海浪声，催老我美丽的人生。想起过去的岁月里，在这苍穹的海岸上，和你朝朝暮看日落又日升。虽然你不在我身边，还有彩椒酱，对你的情意永在我心间。刺激，旧日的爱，只有挥手说再见。这小味嘚儿的一下就上来了。想
没有做出来的丸子，没吃过吧？超好吃，你不懂吗？上口奖啊这个，打还没有。